边请同学稍微想一下哈，如果是你在画贴图的时候，你会想到你会想到你要用什么样的语句来表达你的这些东西？我记得我之前在画这个贴图的时候很好玩哈，我是这样子的，我把我所有要写的东西全部都打字打在旁边，全部把它打好，一个一个一个慢慢打，就是我今天想到什么梗，我就直接把它写上去，我想到什么梗，我就把它写上去，写好之后我就开始一个一个把它变成贴图。这个方法也可以，那这个部分就是可以让同学稍微发挥一下。如果是你画贴图，你会想要有什么词句？帮我打在群聊视窗里面吧，装死。嗯，还不错。好，装死，你是骂对方装死吗？还是自己装死？哇，这是谁贴的？这么高追，好可爱。好，白内障又要开刀。眼睛白白的意思对不对？好，原来大家的内心话都很多嘛，是不是？如果是我自己装死的话，我可能就会这样子写耶，我会这样装死 ing， 就是我现在在装死这样子。好 ，OK， 我以为你讲的装死是在骂别人，就是你装死啊或什么之类的哈，也不错啊，很好，你不想活了吗？很好，好，你的老天鹅，这个之前很流行的一句话哈，脑袋装水。我觉得有很多人真的脑袋都装水啊，我们不要讲谁，但就是真的有些人就是好像你在跟他沟通的时候，你都觉得他都不知道在想什么这样子。好，对，很好哦。